好，欢迎来到我们 WeTrading 频道，利用量化策略带你透视加密市场，掌握投资趋势。那么上一期呢，小薇和大家分享了如何设置网格的参数，利用网格策略帮助我们躺赚。那么这一期呢，小薇再给大家带来一篇干货，就是网格策略的进阶版。海浪网格策略，你看啊，我们了解了网格策略的底层逻辑，在这个基础之上呢，还可以做加减法，设置更加灵活的参数来对抗系统的不确定风险，帮助我们实现更便捷、更稳定的一个收益。如果你喜欢这个系列呢，记得给小薇点个赞，同时打开右下角的小铃铛提醒功能，以免错过任何的财富密码哦。海浪网格啊，顾名思义，就是在策略执行的过程当中，收益一浪接一浪，持续套利，一路高涨。其实啊，海浪网格就是比网格策略多增加了一个缩放率的概念，可别小瞧这个缩放率哦。有了缩放率，策略在执行起来的时候会更加灵活，同时还可以追随行情滚动挂单，让资金的利用率和收益率都大幅度提升。那缩放率到底是什么呢？我们打开 WeTrading App， 在策略库里找到海浪网格。海浪网格也是提供金本位和币本位两种模式的，我们可以根据行情以及个人的投资偏好来选择。接下来我们看海浪网格的参数设置，是不是比网格策略多了3个参数？投入缩放率、间隔缩放率，还有盈利率缩放率。那单独看这些字眼是不是比较抽象？我们可以把这个缩放率理解成一个弹簧，弹簧压缩的时候就是缩，弹簧伸展就是放，一缩一放之间会形成一定的空间，这个就是缩放率。按照这个逻辑，投入缩放率就是单个投入的资金按照一定的比率递增或者递减。我们看缩放的范围在50%到200%之间，比如我们首单投入100U，按照50%的缩放率设置，那下一格的投入资金就是100乘以1减50%，也就是50U。那间隔缩放率呢，就是我们设置的网格间隔按照一定的比率拉开或者减少间距。其实这个和我们之前讲的等比网格差不多，按照一定的间隔比率去排布我们的网格，这样在行情上涨或者下跌时，网格间隔拉大，会让我们以更少的资金买入，更高的资金卖出。这里我做了一个图示给大家，可以很直观的理解拉大间隔比率会有什么作用。我们看左边没有使用间隔缩放，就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等差网格，对不对？那每个格子之间都是平均分布的，相差都是5。这时候行情在23到7之间波动，那到了20点的时候，触发网格就会买入。这时候我们以50%的比例依次拉大每个格子的间距，就会形成右边这样一个分布的网格。那我们看到同样的行情，因为网格的间隔拉大了，在20点的时候并没有触发到网格，而是在16.8的时候触发网格买入，是不是就是减少了我们的建仓成本呢？同样的道理，拉大了网格间隔也会以更高的价格卖出。网格缩放率不仅能够更好的实行低买高卖，同时很大程度上也增加了资金的使用率。那以此类推呢，盈利缩放率就是单个的盈利率按照一定的比例增加，这样我们更容易去抓住趋势的利润。好啦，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啦。那小薇会在后面的视频呢，跟大家分享更多实用又便捷的量化交易策略。感兴趣的小伙伴记得订阅、点赞加转发，一键3连哦。那么有任何疑问呢，也可以加入我们的电报群或者给我们留言。量化路上，小薇陪你们一起成长。我们下期见啦！